作者张旭江，300多年前的仓央嘉措，一起24岁的生命，是人间的谜，是水与佛界里的王，是西藏诗歌王国里最美的情郎。一，曾经神秘失踪的你，定格在美丽的青海湖畔，历经300多年的跋涉，重新来到多情的人间。二，你出生在那拉山下的农庄，浓浓的淳朴滋润了你的童年，那里有你勤劳善良的父母，也有青梅竹马两小无猜的伙伴。三，突然的变故把你推向了风口浪尖，五世达赖喇嘛的转世使你短暂的生命曲折艰难。四，15岁成了活佛，隆重洗礼庆典，住进著名的布达拉宫，荣登辉煌的日月殿。五，从此潜心修行，莲花里转动经幡，坐床赐福，满足朝圣者最虔诚的心愿。六，你是雪域最大的王，享受至高无上的威严，内心深处的孤独，难却拔剑的情缘。七，思念远方的亲人，梦中依稀相见，烛影模糊咀嚼惆怅，诗意涌动纯真浪漫。八，疑惑中放下了戒律，月夜隐匿埋名走出大殿，拉萨街头最美的情郎，绽放青春火热的笑脸。九，走在人间的气息里，挥舞着生命难得的狂欢，八廓街的玛吉阿米酒楼，记忆着不负如来不负卿的谗言。十，单纯清澈的你，不堪动荡岁月的争斗纷乱，带着六世达赖喇嘛的精神，神秘走出当年人们的视线。十一，雪域高原经营着你的前程，洁白的哈达飘荡着你的意念，许多人吟唱着你的诗句，传承中演绎着爱的浪漫，希望落真图，谨致敬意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